快乐，新年蒙恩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，我们实在是欢喜快乐来到你的面前，主啊，是着您的眼目看过我们，看过我们教会，看过我们所有。谢谢主，我们回顾2019年，无论是有山有谷，主啊，是着我们都把荣耀感恩都归给你，因为你叫日头照我们，你也赐雨水给我们，主啊，是着我们所经历的，主啊，是着我们都荣耀归给你，主啊，是我们知道你继续带领我们前面的道路，主啊，是着让我们有丰富的领受，主啊，是着我们在你的里面，我们可以得到避难所，我们可以有平安，我们心里面平静安稳，主啊，是着你也让我们有随时的帮助，随时的力量，主啊，是着我们将以下时间恭敬仰望交托，主啊，是着你预备我们的心，让我们可以领受你美好的信息，求主赐下。谢谢主带领我们以下的时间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Amen。今天很特别，今天是2019年最后一个主日，也是圣诞节跟元旦中间的一个主日。我觉得圣诞节到元旦只有一个礼拜，所以这个心情还是很兴奋，还是很快乐，在年节的气氛里面。所以呢，今天抓住一些圣诞节的尾巴，我们从一个圣诞节的故事开始。这个故事叫做《三棵树的愿望》。当然是一个杜撰的一个圣诞节，算是儿童故事，有的教会把它演成话剧，就是说有一个山上有三棵树，他们是一起长大的好朋友。好，那他们小的时候呢，就在说自己的我的志愿。那第一棵树就说，我以后啊要成为一个珠宝盒，好，带着很多的不同的很珍贵的宝物，珍珠项链啊，钻石啊，戒指啊，这些很珠光宝气，很尊贵的东西。那第二棵树呢，他说你这个理想太小了，我是要胸怀世界的，而且呢我要做一个伟大的战船，带着君王这个驰骋在这个战场上，而且对，好，我要做一个战船。好，第三棵树呢，他说你们这些都太理想太小，我要做一个受世界瞩目的最受世界瞩目最高的树。好，然后就好彼此祝福，好，他们三个好朋友。那有一天呢，他们长大了就被砍下来，好，然后就各奔前程。好，然后第一棵树呢没有成为珠宝盒，成为了这个饲料，做一个动物的饲料，成饲料的一个饲料槽。那第二棵树呢没有成为战船，它也成为了船，成为了一个小渔船，然后再停靠在这个小渔港，就好像很平淡无奇。那第三棵树呢几番周折，成为了成为过一些事情，可是最后呢就变成了一个烂木头，然后就丢到废木场，就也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。那他们的结局呢，是不是他们的木头人生就变成这个样子了呢？就是这样子决定了呢。好，那第一棵树成为那个饲料槽的树，有一天来了一个很不寻常的一对夫妻。好，那你就知道就是约瑟玛利亚，那主耶稣基督就降生在这一个饲料槽里面。好，他本来要成为一个珠宝盒，可是呢怎么就承接饲料，成这个动物的口水，怎么会这样？可是这一天承接了主耶稣基督，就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最宝贵的珍宝，从神而来的珍宝，承接在由他来接着降生。
这是圣诞节的故事。好，第二棵树，它是一个平凡无奇的船，可是呢，就是30年之后，好，主耶稣基督上了他的船，就用它，就他就载了，他没有载世界上的君王，他没有载希律王，可是他载了从神而来的万王之王。第三棵树，这个在废牧场里面的树，好，它的命运是什么？是被丢掉，对，是被作为十字架，是最羞辱的记号，是最难堪的记号。我不知道如果木头有枝，它会不会喜欢做十字架？应该不会。可是呢，它今天它成为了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，它真正因为主耶稣基督，他真正成为世界上最受关注的树。当然不是因为他，而是因为主耶稣基督跟他有关系，他就被高举，成为世人所敬仰，所高举的。对，这三棵树都有他自己的愿望，可是呢，都好像都没有达到，而且是背道而驰。可是因为主耶稣基督进入他的生命，他就不再一样，他的生命就变成尊贵。当然这是一个杜撰的故事，可是呢，我们有没有梦想？我们有没有愿望？我们有没有2019年的愿望？你回想一下，你1月1号可能许的新年新希望，到今天有没有实现？可能跟我们的愿望背道而驰。甚至不是2009年，是你一生，你小的时候的我的志愿，到现在有差，有没有实现？可能你也是人生胜利组，可能你有愿望已经实现，可是不论是已经实现，或者是差多少，但愿主耶稣基督来到我们的生命中，我们的生命就不再一样。其实主耶稣基督来到生命中，我们本来的愿望有没有实现，其实已经不重要。因为我们的生命就是用来高举荣耀神，高举主耶稣基督。我们可能我们的心愿、我们的期待跟实际上发生的差很多，可是我们要怎么样来看？我们要怎么样跟随神？神在我们的生命中有没有让这些事情有点不太一样？我们今天的题目叫做极致时候满足。这个思考的逻辑呢，进入呢是今天是2019年的最后一次主日，那我们就来想一想时间的问题哈。时间是什么？时间怎么来的？听说有人问奥古斯丁说时间是什么，他就说你不问我我知道，你问我我就不知道了。那就是说哲学家或者是神学家，有的时候他不懂，他都要想的好像他很懂。其实他也不是很懂，他也不懂。好，那时间是什么？有人说时间是第四空间。那这是什么概念？那我就不用继续讲下去，因为我也不是很懂。反正就有人这样讲。好，那时间是什么？那圣经怎么讲？我发现圣经最早的时间观念是什么？应该是回溯到创世纪第一章就有时间观念。就有一天，第一日、第二日，那我们所谓的第几日，是怎么来的？是第四日，照太阳、月亮两个大光的时候，神说要借着，为什么要照两个大光？其实还不是什么给人温暖啊，照了人方向啊，你去看第一章，它是要定节日，定日期。年岁，这是明显的讲出来的目的。为什么要有这两个大光的目的？所以就有人说神那里没有日期，因为日期是地球公转自转所出来的结果。可是呢，这个公转自转又不是转回到同一个地方。这张图啊，我觉得很有趣，他很清楚的描写这个时间的事情。
它时间会转，可是呢，它不会转到同一个地点。好，它是好像一江春水向东流。好，它是一去不回头的。好，我们每一天太阳、月亮这样子转啊转啊转。好，好像是回从一个地方又到一个地方，是同样的地方。好，它其实是不太一样。好，可是呢，我们看起来就好像是一样。好，那我们的日期呢？这个春夏秋冬这样子转来转去，好，好像都是一样。好，可是呢，其实是不一样。好，每天的日期是不一样的。好，那其实这个其实是很重要，因为如果你觉得它是一样的话，你就会发展出轮回的概念。好，因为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哈，那你就会无限的推上去，就觉得说人也是这样，这个生了死了，然后又回来，又生又死，然后就会有生生不息。好，生生不息是对的，可是轮回是我们不接受轮回的，因为圣经的观念它是直线性的，好，一去不回头的。好，那就算死了以后，好，我们不是人死如灯灭，可是我们是去一个地方，好，它是不会回来的。好，这是圣经告诉我们的。好，所以呢，时间，那其实我们再想下去，时间在我们地球上，好，时间是时间嘛，好，在讲什么？那在好像超过地球，我们地球出去了以后，这个我们就用光速来讲距离。好，所以呢，在用光速来讲距离的时候，它就不是所谓只有时间了，哈，好，它就是变成距离了。我们现在好像不太会用时间来讲距离嘛，啊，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好，听说有人说，在沙漠里面才会这样，哈，就是说从这边到那边要多久？大概要，距离是多远？哦，大概两个礼拜，哈。两个礼拜，就是你要走两个礼拜，大概就会到那个地方。好，这个就用时间来算。可是我们现在差不多是用公里啊、miles 啊，哈，好，这些我们比较不会用时间来算距离嘛。好 ，anyway， 好，那时间跟时候又不太一样。那时候是什么呢？我相信它有跟时间有关。可是时候是到一个程度，一个状况，它才会有东西来发生。好，那个时候，好，是什么时候？那其次到了时候满足的时候，好，一些事情才会发生。那我们现在是所谓速食的时代，我们要立竿见影，我们要爆炸。可是呢，有很多东西它是需要时候的，比如说你煮红烧肉，那是需要时候。有些有秘方，好，它是不是可以速成的红烧肉？可是那种东西煮出来就不像，就不对，哈。所以就有些东西你是需要你练功夫，好，我们说读圣经没有捷径的，你要一步一步走过去的，好，你不能瞬间移动的，好，那有很多的事情是需要时候的。那其次时候满足，好，有些事情才会成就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思想这一方面的事情。那我们刚刚说这个，你有一些事情你不到时候可能就没有办法成就。我们有没有什么事情我们现在在祷告的，我们现在在预期，在期望的？2019年你有没有什么期待？那到现在是不是还没有发生？那我们可不可以继续期待下去？还是我们应该要用什么正确的观念？我们的好，我们更是有神在我们的生命里面，我们的观念有没有什么不太一样？神的介入，神在掌管，我们可不可以有没有什么改变，让我们更好的经过这些等待的过程？我们今天要看以斯帖记。好，简单讲一下以斯帖记的故事。如果你喜欢看后宫剧，好，喜欢看宫廷剧，好，这是一个非常精彩的一个故事。当然它不是剧，它是真实的事件。那这个背景呢，是以色列人，犹大人亡国了，以色列北国被亚述
灭国，因为亚述那个时候是第一强国。那后来呢，亚述就被巴比伦灭，所以呢，南国犹大也被巴比伦灭掉了。好，那巴比伦呢，就被马代波斯灭掉，这些都是在圣经的历史里面。那马代波斯，所以呢，现在的这个故事情节就是在波斯国，所以其实已经是被灭国蛮久以后的。好，现在这个波斯国的王叫做亚哈水鲁。好，那第一个开始呢，就是从一个如果你要拍电影啊，拍电视剧，一个大宴席哈，大宴会开始，那是谁呢？就是亚哈水鲁王摆的宴席。好，那他就很高兴，好，然后就是大吃大喝，宴请群臣宾客。好，那里面呢，就有一个亚哈水鲁王就想到了，就要把王后一起找来。竟然王后没有在宴席里面，好，他就要把王后找来。那这个王后呢，王后瓦什提竟然不来。哇，这个事情就大条了哈，就哇，怎么可以这样？尤其是本来是很高兴的场面，可是王后，这个王提出来了一个要求，而且是一个欢乐的要求，好，那瓦什提竟然不来，哇，奇耻大辱啊！怎么可以这样？好，那他就下令，那旁边有一些我们所谓的小人哈，这些给建议的这些宠臣哈。他就说就把它废掉，好，那当然就是好就把它废掉，好，所以呢，第一章王后瓦什提就被废了。那第二章开始的时候很有趣啊，王就思想念瓦什提，那你想念他，你就把他重新复位嘛，对不对？重新再，反正刚刚也是冲动的结果嘛。那旁边的小人又说话了，你可以再选妃嘛，再选后啊。哎，然后这个亚哈水鲁王就说：“哎，对啊，真是 good idea 哈、啊，好，那我就去选后啊，还有这种事啊，好，所以呢，这样子选后的结果，以斯帖就被选出来了，所以呢，以斯帖就当上了王后。好，这是第二章。那第三章呢？第三章另外一个主角出现了，好，这个王也是很奇怪啊，刚刚废后也是莫名其妙的哈。那现在呢，这个高升，我相信他有理由，可是圣经好像没有太跟我们讲他的理由。好，他就高升了一个人叫做哈曼。好，那哈曼起来了以后变成王的红人，王面前的红人了以后，就大家都要向他下拜嘛，这个是理所当然，人之常情。可是呢，他的国里面有一个人不拜，有点像那个但以理跟三个朋友不拜偶像，那不拜偶像也就算了哈，这个情有可原。可是这个哈曼怎么可以不拜呢？他是正有血有肉的人，而且是王面前的红人，怎么可以不拜啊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哈曼就惹怒了哈曼，他就要把莫迪改给除掉。可是呢，除掉莫迪改还不满意。因为国里面他早就看这些犹大人不顺眼，就是要除掉莫迪改，顺便处心积虑也要把所有的犹大人全部灭掉。好，那这个莫迪改也很妙，他会知道一些事情，他坐在朝的门口，他坐在这个城门口，他会知道很多事情，他会听到很多事情。好，那这件事情呢就被莫迪改知道了。那这个时候，因为莫迪改这个以斯帖是他的养女哈，也跟他有亲戚关系，所以呢，他就去找以斯帖，好，他就派人去找以斯帖，告诉以斯帖这件事情。那以斯帖就让以斯帖去求王，好，不要做这，因为哈曼的这个求王的命令已经准了，已经盖印了，好，已经。他也不分青红皂白，也不去调查一下，好，这个你就知道亚哈水鲁王这个人哈。好，那以斯帖呢就去，要以斯帖去见王。那以斯帖就说，我已经很多天没有被召见了。那如果我没有被召见，擅自去见王的话，好，就会被处死。即使是王后也是这样哈，没有人可以有例外。那莫迪改就说，你不要想哦，你坐在王后的位置上，你在宫中，你就可以
你就可以逃脱这件事情。好，如果你今天闭口不言，好，这个犹大人哈，哦，其实也不用你啦哈，神会兴起别人去拯救犹大人，可是你和你父家终必灭亡。好，你就要想清楚这个严重性啊。好，那很有名的这句话，焉知你得了王后的位分，不是就是为了现今的机会吗？现在有一个犹大人一个灭族的危机，那看你不是就是为了现在的机会吗？那以斯帖的反应是什么？以斯帖的回应就是说，好，你今天哈，你去叫所有的犹大人禁食祷告三天，我和我的宫女也禁食祷告，好，那我就违例进去见王，死就死吧。好，多么慷慨激昂，好，真的是一个生死攸关的一件事情，而且不只是以斯帖，而且是关系到所有的犹大人。好，那他就进去，好，前一阵子也有拍这个电影哦，好，他一进去，这个一打开，哇，多么惊险的一瞬间哈，好，他一打开，生死就在这一瞬间，好，看王的反应会怎么样。那感谢主，王就伸出他的金杖，好，就表示没事了，好，哇，很多很多我们精彩的高潮，以斯帖的高潮就在这边哈，好，哇，没事了，好，皆大欢喜。那后来的故事的。发展是什么样呢？那以斯帖到底是去跟王讲了什么呢？好，不会下回分解，好，我们继续讲下去。好，那其实以斯帖去跟王要求什么？不是就去站在没事就算了嘛？哈，王就以斯帖就要求王要来赴有一个我办了一个宴席，好，请王跟哈曼一起来参加我的宴席。以斯帖要干什么？以斯帖要在宴席上面做什么？好，还没有在这边讲。好，我只是要求一个王跟哈曼去参加他的宴席，那当然好啊，那哈曼也是更高兴啊。好，那后来呢，就在宴席上，以斯帖就跟王说：“有人，好，我是犹大人。”这个时候才表明以斯帖的身份。好，我是犹大人。那有人要害我跟我的父家，好，这些要害犹大人要全部灭族，那王就勃然大怒，谁要害我的王后？好，那以斯帖就说，就是这恶人哈曼，哇，也是更很精彩的一个场景哈。好，那王就更怒，你怎么可以害我的王后？好，然后就要把哈曼杀了，跟他哈曼的儿子们杀了。好，那就把哈曼。吊在他本来要杀，要本来吊莫迪改的预备的木架上面，这是第五章发生的故事。好，那后来呢？这个禁令已经盖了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已经可以杀犹大人了，犹大人了。那怎么把它翻转呢？好，因为他们的那个禁令是不能被翻转，这在但以理书里面我们也看到，这个波斯的命令是不能翻转，但以理书嘛，哈，好，不能翻转的。那好。那不能翻转，王就再加一条命令，就是犹大人可以反抗，就你来杀我，我反抗可以吧？好，就他可以反抗，所以呢，他们就没有被杀，免于灭族的危机。好，而且整个翻转，好，他们就从被灭族之日，好，变成了欢乐之日，而且他们彼此赠送礼物。所以啊，我在说啊，圣诞节。还没有那么明显的，我就说圣经根据的彼此赠送礼物，反而是这一天叫做普尔日。普尔日是什么？普尔就是抽签的意思，所以本来是哈曼抽签要杀要灭犹大族，可是呢，现在这个灭族之日变成了欢乐之日。可是普尔就是抽签的意思，直签的意思，这都在以斯帖记后面哈。好，这是整个。以斯帖记，每一章都是很精彩，环环相扣的，情节非常精彩，非常紧张的一个高潮迭起的故事。好，我刚刚故意漏了第六章，然后第三章呢有一个故事，好，我就故意漏掉，因为我们今天要好好的来讲这个事情。好，刚刚说到。哈曼
是被神高升、被王高升的。莫迪改呢，只是坐在朝门口，哦，他是个人物，哦，可是呢，没有哈曼那么王眼前的红人。那现在呢，犹大人要被灭族了，哦，那以斯帖呢，也很久没有被召见了，他们有一点示威，哦，他们有一点被边缘化。那怎么样翻转这个情势？王要听莫迪改跟以斯帖的，要把哈曼除掉，这个在第五章以前好像是不太可能，因为哈曼被高升，现在平步青云，越来越高，哦，你怎么样把它翻转？这个关键画龙点睛的故事就在第六章，哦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来看那夜王睡不着觉，就吩咐人取历史来念给他听。你睡不着觉你会做什么？你也可能会取书，取历史来看，取你的 iPhone、iPad 来看。那他就吩咐人取历史。这个历史是什么历史？不是什么什么春秋战国啊，什么波斯以前的历史，这个尼布甲尼撒巴比伦的历史。其实不是，他是取什么历史？后面再讲正遇见。好像正遇见就是随便啊，这个 random 就是随便 拿一本书随便都好，你晚上睡不着觉嘛，随便看闲书嘛。那他也很特别，就取了一个历史。什么历史呢？他自己的历史。就好像你会不会取一个日记？你会看你以前写的日记？为什么要看这个？这个很有趣吗？他不知道吗？那 anyway 就应该是这个人就去拿了，哎，就很特别，就拿了这个历史，然后正遇见书上写着说，王的太监中有两个守门的，这两个想要下手害亚哈水鲁王，然后被莫迪改知道了，莫迪改就将这件事情告诉王后，这是历史，这是他的历史，这是国里面的历史，那这个历史呢，没有很久以前呢。那这个历史发生在什么时候？其实就是在第二章，在以斯帖记里面。第二章就是在以斯帖做王后以后，刚刚说瓦什提被灭、被废，然后选了以斯帖当上了王后以后发生的事情。所以这件事情跟莫迪改有关，跟以斯帖也有关系，是以斯帖去报告王的，所以是以斯帖当王后以后，是当代的事情，而且应该是没有多久以前的事情。王为什么现在在看这个历史书？王就看到了，就预见了这个历史。好，这是太重要的事情了。好，那王就说：“莫迪改行了这事，有赐他什么尊荣爵位没有？”伺候王的臣仆就回答说：“没有赐他什么。”我们来想想看，不管这个多久以前，几个月、几年以前，至少是很近代、当代，而且没有多久以前的事情。如果你是莫迪改，你做的这件事情，应该要被王赐尊荣爵位，可是当时并没有，你会怎么想？哇，一定是这个怨言抱怨连天啊，对不对？我真是做了虚空啊，虚空，我干嘛啊？我不会坐着吃饭睡觉，我干嘛做这件事情？我招恨不讨好，不知道要埋怨多久，可能埋怨到现在。那竟然没有被王赐尊荣爵位。我们就引申一点，我就想到说，现在我们是一个不能等待的世代，我们要立竿就要见影，我们泡面三分钟就要吃，这个煮的泡面我们都嫌烦，maybe 哈，好，我们这个 line 打过去就期待已读，那已读呢就要期待他回，所以呢已读不回我们就抓狂。好，那 WeChat 没有已读，好，可是呢，是不是更惨？好，我们一过去就期待他要回，人家也不是坐在手机旁边等你，
给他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那我们现在打电话 email， 我们自己都跟人家拖半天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 email 一出去，就期待人家马上回。我们上一次跟那个跟同工在聊天的时候，我们就说啊，现在公司里面啊，这个老板交代的董事长交代总经理，总经理交代经理，经理交代下面的就一环一环就我给你的命令，我给你的要求，我就马上就要这是一个不能等待的时代。我们提出的要求，我们就马上就要我们最好订货就 same day 就马上就要那第二个问题，为什么神没有应允我们的祷告？我们要求神，我们的祷告，我们最好也是现在祷告，等一下就马上就应允，马上就有回应，怎么可以让我们等那么久？可是呢，有的时候，当然我们今天这个问题可能可以讲几堂都可以很多方面，为什么神没有应允祷告？很多方面可以思考，很多方面可以讲，很多的答案可能我们很多都可以讲。可是呢，今天我们几方面我们可以来思想。一个就是可能神在等我们，神也在等一些事情。今天的题目叫做极致时候满足，神也在等一些事情。这一句话是从加拉太书第四章四节出来的。极致时候满足，神就差遣他的儿子为女子所生，且生在律法以下。神在等一些事情成就，神这个不是神在等，好像等什么人神在等一个环境，神在等希腊罗马出现，神在等人心准备好希腊罗马为什么出现为什么要等希腊罗马出现？因为文字因为交通，条条大路通罗马便于写圣经，便于这个福音的广传便于全部人就有很多的好处。真的是我们看到主耶稣基督弥赛亚在那个时候降生，是神的智慧，神预备，神等待的这一个时刻让弥赛亚出现。那很多时候他也是在要等待一些事情发生。我们期待莫迪改在这个时候救了王，就要有尊荣，就要王就要赐给他，就要马上就赐给他。可是王忘记了，王没有赐给他，事情没有这样子发生。那常常想到这个的时候，就想到约瑟的故事。在创世纪第四十章里面，约瑟其实上半身很惨他莫名其妙的被卖，被害，被陷害然后就这个时候呢，就下到死囚里面。可是呢，有一个亮光，死囚没有被杀，没有被处死。那十三节，创世纪四十章十三节，就碰到了这个里面呢，就碰到了两个人法老的酒政跟膳长，然后他们做了一人做了一个梦，那就让约瑟来为他们解梦。那结果呢，就是一个人官复原职，一个人就被杀了。这个酒政就官复原职。那约瑟就说，你官复原职的时候要求你纪念我，施恩于我。那后来酒政竟然把他忘记了，酒政就忘了他。那一忘就忘了多久呢？忘了两年。那忘了两年以后，法老做梦了，那酒政就想起来，这个以前的这个死牢里面有一个约瑟，希伯来人约瑟，他可以解梦，然后就把他提出来为法老解梦。然后后来的人生，其实整个埃及的甚至是以色列的命运这个未来就不一样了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来想想看，如果约瑟在两年前没有被忘，会怎么样？好，如果以前认为酒政官复原职了以后，就告诉法老说，
这个牢里面有一个人，他会解梦，哇，然后就解得很好，哦，他很厉害。那被提出来，那法老就说，哦，好好好，厉害厉害，那就赏赐给他一些事情，一些财宝，好，那你就回去了嘛。那他就回去，那回去以后的故事就不是这样发展，可能就没有了。他就回去做他的好儿子，继续跟他的哥哥斗争。好，可能几年以后他已经成熟，就相安无事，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，可能圣经就没有了，以后的故事就没有了。可是人呢，两年后法老做梦，也没有人会解。这个时候约瑟出来，这个时候酒正想到他，就不一样了。好，所以感谢主，他两年以前酒正忘了他。好，那现在两年以后酒正想到他，那跟前面莫迪该有什么关系？前面这个亚哈水鲁王忘记他了，那现在晚上睡不着觉，遇到历史书，好，就抽到这一本书，好，然后来读到这一本书，然后就想起来，我好像没有赏赐给莫迪该什么，然后确定他没有赏赐莫迪该什么，所以呢，以后就赶快把哈曼叫来，他就知道，然后就赏赐，这个时候赏赐他，整个莫迪改的身份就翻转，就被高升，就好像成为王眼前的红人，取代了哈曼，所以就造成后面整个翻转的结果。所以感谢主，他前面没有赏赐他，这个一天，这一天晚上，你知道这一天晚上是多么重要。就是在王后以斯帖要哈曼去赴宴，王跟哈曼去赴宴的这一个晚上发生了这件事情，整个扭转，整个翻转。感谢主，他以前王以前没有赏赐他，现在想到赏赐莫迪改。所以神的时间实在是不一样，也是超乎我们的想象。我们有的时候不知道事情为什么会这样发展，可是我们继续看下去，我们知道这个整个，那为什么我们可以有信心？我们信心在哪里？因为神在后面掌权。以斯帖记是一本没有神出现的书，我说没有耶和华神，没有神在里面好像直接做事的一本书，可是呢，我们看到处处都是神迹，处处都是神的作为。神在以斯帖记里面好像就是那一个编剧，那个导演，一出戏里面编剧导演最重要，可是通常编剧导演是隐藏的，他不会自，如果他不是自导自演，你不会知道编剧是谁，导演是谁，你不认识他的，可是他是最荣耀最重要的那一位。神在以斯帖记里面也是这样，常常有很多巧合，可是我们说基督徒的人生，圣经里面没有巧合，因为都是神在掌管。你看剧的时候你会很紧张，可是有的时候你就说看戏的是傻子，对不对？好，他都已经做好了。好，你看侦探剧，好，你都很想翻到后面到底是怎样，可是你在里面很紧张的时候，为什么好紧张？他已经结局都已经做好，他是剧嘛，他是都是在编剧的手里面，编剧都知道一切。那神在这一件事情上面，神在特别在以斯帖记里面，都是看到神的手在里面运行，在里面做事，有很多神的作为在里面，神都在掌管。所以呢，就像这首诗歌，我们所熟悉的诗歌说，有许多未来的事情我现在不能视透，但我知谁掌管明天，我也知谁牵我手。我们说我们的人生，我们的过去，特别是2019年，我们有没有什么在祷告的事情？我们有没有什么不平的事情？为什么会这样发生？为什么我会被这样对待？为什么我去救了人，好，就像莫迪改一样，为什么没有得到应得的结果，没有得到应得的赏赐？好，我心里面很闷，很怄。可是但愿我们今天
今天神的话语可以跟我们说，因为时候还没有到，时候还没有满足，到了时候，这个时候先 hold 住，不是赏赐的时候，未来还有一个更大更合适的时间，我会让这件事情来成就。我很喜欢讲一个故事，刚刚第一堂没有讲，可是我在祷告会有分享过哈，如果听过的话，很抱歉啊，我再继续再讲一次，其实很多很多前辈可能都知道，就是寇监督去基隆的故事，还是可以跟大家分享哈，好，这件故事是这样啊，寇监督有一次被邀请到台湾的基隆布道，那通常这个布道会的时候，就要为布道祷告嘛，为讲员啊，为来参加的人，为天气祷告，天气很重要。布道会，其实讲一讲哈，相传哈，传说哈，我们上礼拜二好像会有下大雨哈，然后我就跟高教授说，可能不会来哦，下雨。然后他就说，我们有信心哦，布道会开始的时候雨就停了哦。好，那甚至是这样子吗？哦，那天晚上都没有下雨哦，好像还是结束以后就开始下雨哦。所以我们也上礼拜二24号就经历，我就经历过这件事情。好，那寇监督那一次呢，他就要去基隆。那基隆哈，在应该是在40年前，它是打鱼的渔港，就很多人出去，很多人是渔民哦，会出去打鱼。那一个呢，就是基隆哦，常常会下雨，听说一年365天，300天都在下雨哈。好，所以呢，到基隆布道会要特别为下雨祷告，不要下雨哈。好，因为不下雨嘛，这个布道会当然不要下雨啊。好，好，然后就拼命祷告，拼命祷告，然后到那一天。布道会那天，台北阴天。那通常的经验呢？台北基隆在台北的上面哈，台湾台北最靠北边，所以它是靠海的嘛哈，渔港最靠北边的一个地方，基隆。好，那台北如果阴天，通常基隆会下雨啊。然后台北阴天，大家看，因为教会在台北嘛，然后就说啊，我们迫切祷告，神提醒我们啊，要迫切祷告，为基隆祷告，为今天的好天气祷告。好，然后就晚上，啊，台北下雨了，哦，那台北下雨了，那基隆应该是下更大的雨哈，然后他们就好，我们就迫切祷告，迫切祷告。好，好，然后里面有一些戏剧化的过程哈。好，那后来呢，寇监督从基隆回来了，他们就最后一个期待。台北下雨，基隆没有下雨，今天的雨啊，神行一个神迹，全部的雨啊都跑到台北来了，基隆不下雨啊，他们的期待。然后就问寇监督说，基隆今天布道会还好吗？有没有下雨啊？寇监督就说，有，雨下好大哦。然后大家问，这搞什么啊？我们已经祷告了一个月，还禁食祷告，那下雨不是完蛋了吗？然后寇监督就有好像有邻里的敏锐啊，他就说你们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好像愁眉苦脸啊？好，然后他们就把这件事情跟他讲，然后他就说，我跟你讲哦，基隆哦，是刚刚说是渔港对不对？会去打鱼哈，然后也是下雨，经常下雨哈。基隆人哦，没有人在怕雨的，而且如果你不下雨啊，全部人都出去打鱼去了。只有下雨，而且要下得够大，他们全部出不去，他们就来布道会了。所以呢，今天呢大丰收，今天做爆满，然后大丰收，好，呼召的时候很多人决志，然后他们听到就说那个下巴掉下来了，哇，然后他们就说还好，今天神没有听我们的祷告，如果我们你不知道状况啊，如果真的不下雨啊，就完蛋了，就没有人来了。基隆是这个状况不太一样的啊。这个故事影响我蛮大的，我常常有些事情做不到，没有完成，没有按照我的预期发生，我就会想到这个故事。可能神就在说，你不知道你在求什么。如果真正按你所求的发生了，就完蛋了。基隆要下雨了。所以呢，求神帮助我们。如果我们有什么在求的事情，
不一定是照我们想象的，如果真正为你成就的，就完蛋了。求神帮助我们，真的是很多事情不在我们的掌握里面，可是是在神的手中，神可以看到前面。就像我刚刚说，就像这个在塞车的时候，你看不到前面，可是有一个直升机如果可以飞到前面去，他可以看到前面的事情，然后告诉你，你要不要相信？他是看到前面的。我们的未来真的是在神的手中，都不在我们的手中，甚至不在魔鬼天使的手里面。我们都是被造物，可是呢，神是创造，甚至创造时间的神，他是超越，他是什么都知道，他是掌管明天的神。我们对他有信心。很多事情我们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发生，我们会挫折，会失望，我们会埋怨，可是愿我们的眼光提高一点，我们站在更高的角度上，而且我们知道，可能我们都看不到，可是我们知道神看得到，我们知道也是神在掌管，神都知道，而且他已经定了。我们继续靠着祷告，靠着信心，紧紧地跟随他。神也没有把未来放在我们手中，没有告诉我们，可是呢，我们就一步一步紧紧跟随他。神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带领我们前面的方向。他是我们的好牧人，我们听他的话，我们跟随他的脚中行，让我们对他大有信心，因为我们是大蒙眷爱，我们是神草场的羊。谢谢主带领我们经过死荫幽谷，也带领我们在青草地上。我们跟随他，我们就可以放心，我们就可以平安稳妥，因为我们的神是掌管明天的神，而且是活到永永远远从死里复活的神。感谢主，我们进入到2020年，我们2019年有什么期待？让我们继续的期待神，让我们等候神的时间，让我们安静等候神行奇妙的大事。感谢主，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你是我们的天父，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，而且我们是你的儿女，你想的比我们更周到。谢谢主，很多事情我们不明白，可是感谢主，你在我们的生命中，我们可以依靠你，我们可以紧紧跟随你，赐给我们信心。我们常常信心不足，求主帮助。主啊，是的，我们进入2020年，我们继续向你仰望，我们跟随主，即使世界环境，我们周遭的环境，我们自己个人，其实有什么样的遭遇，什么样的情况，我们知道你的美意本是好的，而且带领我们走前面的道路。感谢赞美主，交在你的手中，继续的带领我们前面的脚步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